个人如果没有道德，就不可能有智慧。所以，我们这个三无漏学，戒定慧、戒定慧有没有？第一个，一定要过着道德的生活，啊，有了道德的生活，才能修定；有了修定，才能真正的有这个智慧。所以，一个人没有道德，就是他这个违法的事情呢，他心不安，没有办法用禅定呢得到智慧。所以，这个我们讲，我们一个人呢，智慧。有智慧，那如果道德有缺陷的话呢，不叫做智慧，不叫做智慧，啊，有道德可以补足智慧的不足，但是智慧呢，不能填满道德的不足，这个很重要哦，啊，就是说，如果我们行为有所缺陷，这是道德的一种缺陷的话呢，你再大的聪明，没有办法去补足它。比如我们犯法，我们坐牢，这永远就是一个记录哦，永远是一个记录哦，那就很麻烦了。你到什么地方去找事情，人家不用你的，人家会怕。所以你再怎么聪明，再怎么样子的话，没有用。为什么呢？德不足。所以我们中国人以前呢，都是讲德学。德放在前面，学放在后面。一个人有德，他学问差一点，可是他可以找人呢，帮助他。那自己本身的德不够，身边的人呢，上梁不正就下梁就歪了。所以，我们从这个历史不断的重演，知道吗？权力会让人怎么样子呢？绝对的腐败，绝对的权力会造成绝对的腐败。这个是有道理的，所以这个我们在这个世界上，新闻也看多了，报纸也看多了，杂志也看多了。你看，所有世界上这些有这种伟大的这种企业、伟大的一个政治家什么的，你看到最后，如果是这个德不足的时候呢，马上就垮台。他这个很现实的，非常现实的。所以我常常讲，我们这个信徒了哈。你不要说哦，你要大富大贵，不要这么想，最起码这样的一个小康之家、平安之家。那这个平安之家最简单的一个方法是什么呢？夫妻之间能够这种一夫一妻好好的互相珍惜、互相这样子的不要有这个外遇，那你这个家要维持一个小康之家，绝对没有问题。那有点钱作怪了，有外遇了，整个怎么样泡汤了，就完了。这是我出了家这个几十年来，我看多了这些信徒，很虔诚拜佛，很虔诚拜佛，结果有外遇以后呢，完了。什么福德是做的是做多少善事没有用，最后怎么身败名裂？哎，有些人他也没有什么布施，也没什么，因为他没有钱嘛，可是他是规规矩矩的。夫妻的一夫一妻恩恩爱爱的，哎，这一生当中他就平安过日子，没事。这个有道理，所以释迦牟尼佛讲戒定慧，戒摆在第一。那依教经说，戒为第一安稳功德住处，所有的功德就是建立在这个戒的这个上面的，没有戒什么都没有了。所以我们一个人过着一种道德的生活，不要去伤害别人。啊，不要去欺骗人家。那么这样子的话呢，有这个戒的基础以后呢，你才能够修定。不是说你持戒就得定，不是这个意思。有持戒的基础呢，才能够修定。那么有定，不是就会有智慧，不是。有了定以后呢，去观察身心的无常无我，你不会执着去内在是心灵里面有一个绝对的真我、绝对的灵魂、绝对的一个自我，你不会这样执着的时候，才能开展智慧。这个是。佛陀讲戒定慧有它的道理，它的顺序是这样的，叫三无漏学，或者是称为三真上学，就是戒真上了，才能定真上，那么定真上了以后，慧才能真上，就三无漏学。